大家好，今天我想给你们介绍我这台老琴 Steinway O， 好像是 O 血型，其实 O 它是180公分的长度，还有比它小，还有 S 是155公分，跟 M 170公分的长度，所以你想最小的这个平台琴啊，也可以说三角大钢琴，或者是这个演奏琴啊，好多名称。我们德文是说 Flügel 就等于是翅膀的意思，因为它的形状是好像那个鸟的翅膀，所以155公分的，好像一个大的圆桌，12个人坐的。你们如果想买，要考虑怎么放，你们就考虑到这个12个人坐的圆桌，能摆得下，琴也可以摆得下。这个琴，反正你放在哪里都是一个好像桌子一样，很好放东西，堆东西。我们这个琴也是堆满了东西，普通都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很少打开。所以我要介绍，我要先把一些东西搬开，差不多有大部分都已经拿走了，所以只剩下一些乐器。这台琴通常都是关着，因为虽然不算大，可是声音确实很大。我很喜欢这台琴的高音，很亮。我们要知道我们家Steinway的这个历史，就跟本公司联络。这个Steinway是1913年卖出去了。那做一个Steinway这个平台琴，需要1年多的时间，所以应该是说1912年建立的，就不是1912年造的琴，所以已经110年，这个还不算很老。这个Steinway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？他的创始人是德国人。那奇怪，怎么Steinway这个姓是什么？这个 Stein 就是 stone， 就是石头的意思。Way 应该是Weg way 小路的意思。那怎么是一个德文一个英文呢？因为他们后来移民到美国去，把他们的姓改了，德国的部分留下来，这个 Weg 这个小路改成英文 Way Steinway。他的创始人是1797年生的。1797年这个年份很熟。Schubert 也是1797年出生的，他们两个只差1月的时间。但是 Schubert、Beethoven 那些人都不认识Steinway。因为Steinway后来移民到美国去了，他原来是做这个木匠，做家具，后来去学管风琴，在教堂里面弹管风琴，也会做管风琴，他对乐器都很感兴趣。他第一部这个平台的琴是在1833年做的，说是在他的厨房做的，所以厨房的琴，你想想多么可爱。Steinway后来1890年移民到美国去，为了政治问题，为了经济问题，很多家庭在第18世纪都移民到美国去了。
他还带太太3个女儿4个儿子，一个儿子留在德国，继续做他的已经建立的工厂。另外一个儿子，他比他们还早去，要打听消息，看当时的情况，值不值得移民。所以这个人Heinrich Engelhard Steinway 创始人，我觉得他的想法都很周到，应该是非常非常聪明的一个人。结果到美国纽约，他们先不会去做自己的琴，他们先去在不同的这个造琴的工厂工作。3年之后，他们的经验就很丰富，开始造自己的琴，建立自己的工厂，一下子就很成功。所以一直扩大到后来，德国汉堡也建立一个公司工厂，在1880年。我们的这台琴虽然这个外形有点像美国的琴，其实不是，就是汉堡做的钢琴。所以这个历史很悠久，这个名称，这个 Steinway 这个名字对我们也是很神秘的。这部琴是在1959年来到我们家。我到汉堡是1973年，先念汉堡大学，后来在1978年念汉堡音乐大学。那时候这部琴从我们德国这个在一个小镇，离汉堡差不多160公里往南，就搬到汉堡来了。从此就一直陪伴着我。这个琴，你想想看，它经过多少事情，2次世界大战，这种大战破损的很厉害，什么东西都乱七八糟的，房子什么的，琴没有被破坏，也是一个奇妙的事情。老琴往往都出同样一个问题，音板，因为音板它的木头比较软，而且它是比较大块的，它虽然是几块这个木板拼起来的，但是总共你看它的那个宽度差不多150公分，长度180，这种木头我们都知道很容易裂。你要注意那个空气的这个湿气，还要注意温度啊，一大堆。所以能保存到现在没有裂开，也是一个奇迹。因为你音板裂开，这是很大的事情。音板裂开，整个共鸣都比较会不一样。它低音比较不受影响，但是高音会很弱。所以我们看一下它的音板长成什么样子啊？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音板，它上面有一些好像纪念碑一样，好像那个图案 ，Steinway and Sons， 还有一些纽约跟汉堡。这个音板很软，你真的是可以用力可以把它压下去。从上面这个音传得很大声，所以这个盖子一打开，这个音量增加很多。从下面也可以听到很清楚，因为没有东西挡住。我们一般
这个立式琴都推到这个墙壁上，所以墙壁当做我们的弱音器，这个琴就不能这样子。你除非你真的要把它弄很小声的话，你可以用一块布，或者可以用玻璃绒从下面给它用上去，这样弱音的这个作用就很大。可以看得很清楚啊，低的弦跟高的弦。所以这个很老，也许以后会把它修复，可能把这个弦先换掉了，也许那个里面的一些零件也可以换掉，这个声音就会更漂亮。那我们一个音板，要不要从下面再看一下？我们小时候常常喜欢躲在那个钢琴的下面，好像在玩那个捉迷藏，但是我爸爸一开始弹，我赶快跑出来，因为声音很大，还记得很清楚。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音板的情形，还是要从下面看。刚才除了就灰尘以外，还蜘蛛网一大堆，把很多蜘蛛都吓跑了。我现在用小的手电筒看看有没有裂痕，这个音板好像有一点，但是不严重。严重的话，你声音就听得出来。严重你要修理，也许没办法，因为你全部把琴那个全部拆开，那太麻烦了。这边好像还有一些空间可以放东西。你如果觉得那个琴太大声的话，从下面可以钉一些东西上去，或者是钉一些东西，用一块布插进去。这个我也做过。这个邻居抗议啊，那我把它用弱音的方式，就是用插的那个布插进去，差不多。普通我们没有必要把这个琴打开，然后看里面的机器，除非发生什么事情。铅笔不见了。三维的构造不允许你把这个盖子打开，它这边都勾住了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只好下面的螺丝把它打开。这个在我们学校常常发生的事情啊，所以我们都有一个人专门帮我们把这个琴打开，用那个螺丝刀，所以我特别买了一个螺丝刀，因为这个事情在我这里也常常发生。这个我们这个三角的这个比较不会掉进去，但是这个圆形的这个会很容易发生，大概1个月1次。找到了，就掉到里面去了。掉到里面去，因为你弹的时候会有声音，所以没办法留在里面。通常我们学校这个琴一打开，里面不止一只，也是好几只，统统收起来。好，这种情形，你现在可以好像抽屉一样，把整个机器都拿出来。但是有一个地方要很小心，你拿出来的时候，你不能同时按这个键，因为你键那个榔头就会上来它就会这么勾住，断掉，很容易断掉。所以这个机器就这么一块，我自己差不多也可以搬得动。
所以其实钢琴很多事情是蛮好处理的。我们看到这个机器，我们看到很多地方很多螺丝，还有这个榔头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磨损到什么程度，这个选的痕迹会有多么深。如果很深的话，我们还可以用那个好像那个砂纸啊，把它磨得很平，这个对声音的影响也很大。还有，我们说 intonation 就是把那个榔头稍微扎一下针，3个针扎进去，那个好像会松一点，松一点就是那个音会不会那么硬，听起来不会那么硬。但是这个也算还好，因为这种东西是很专门的工作，不是一般的调音师都能做。这个榔头，你们看看，它这一圈不是，它这是黄颜色的，但是Steinway不是黄颜色的，它Steinway是用紫色的，所以一看就看得出来，这不是原装的，这是后来补上去的，后来换了那个榔头，因为那老的实在已经太老了。那时候帮我调音的那个人说：“我帮你换。”但是我们也Steinway的榔头，那我们那时候穷学生，没办法。Steinway的我们那时候付不起，我也很高兴，他还有一套这个榔头，还有一套，他就用他具有的这个是别的公司的。我说没关系，他也觉得啊那个关系不大，其实应该说关系很大，因为Steinway这种琴实在是很昂贵，你不用它那个原来的那个Steinway本身的这个零件的话，应该说是那个价位会降很低，如果有人发现的话，所以说以后还是要换掉，还是要换回Steinway的榔头。我想效果会更好一点，盼望哪一天来做，还有等有存够的钱，所以很多事情要调整。一般的琴看你用了多久，应该调整一下。那就是说，把所有的那些机器方面的一些什么弹簧啊、什么螺丝，都弄到我的一样的这个规格，这个可能需要1天的时间，也许还不够。所以这个调整不是时常要做，可能5年、10年做一次。可是你调整过的琴，弹起来真的跟新的琴差不多，你会觉得很舒服，好像不一样的琴，因为你每一个音都一样的弹法，然后觉得很顺，弹起来很顺。我大概差不多5、6年调一次，那个全部整理调音，大概1、2次1年。有时候那个音歪了哈，我们可能要常常调音。如果那个天气一变哈，有时候这个声音都会变。有意思。好，放回去。你看的那个键盘呢，
有人好像那个指甲留很长，所以这边都有点刮破了。这个也是很老的 Steinway and Son Makers， 现在都已经看不到了。有时候需要调单个一个音，但是全部调我是没办法，把旁边的弦用就是没有声音，用的没有声音把它压住了。我们普通一个弦，一个音有3个弦，我现在只留这个中间的。这个琴的音很亮，也高音也很有那个透明度。很少这个琴有那么亮的这个高音，所以觉得每一个琴，Steinway每一个琴都不一样，个性不一样，因为它这个12000零件都是用手工给它装起来，所以还有它的音板，你要调那个哪一个这个纹路比较相似的这个板子哈，怎么拼起来，很多怎么说很独特的地方，所以你调每一个钢琴，你去弹你去调都不一样。所以买琴的时候，我们通常都可以选有好几台、10几台让你选，看看你觉得哪一个比较好听，你弹的时候哪一个比较顺，确实是有道理的。所以你们看看，我调一个弦，弄了半天，这个证明我非常外行，我随便调，结果到后来我还觉得，好像有点不准，所以还是需要请一个调音师。我是偶尔有一个音歪掉了，我才会想办法自己调音，希望不是常常。所以我们这种琴你要保存的很老很久的时间，你就必须把握这个湿气，差不多50%到60%可以，40%到50%已经有点干燥，
40%以下，那就太干燥了。有时候我们冬天开暖气会降到20%，就跟外面差不多，外面结冰，家里面降得很低，那就危险了。那就必须用机器来加湿气。我们这边就看得到，这边52%是可以的，是标准的，很好。还有注意，除了调音以外，偶尔调整，把里面的机器调整。要请一个行家，请一个特别训练的造钢琴的这个一个专家呀。那我们还有这个买琴的时候，买老琴，注意这个音板。所以这个琴比较麻烦，不像其他的乐器，好像整理起来比较简单。我觉得这个琴陪伴着我已经几十年了，所以它真的是很宝贝的。但是我们没办法跟其他乐器一样，小提琴啊，什么黑管啊，这些都可以，好像可以抱得住。我们这个琴怎么抱？所以我们比喻它什么？我们是不是好像浴缸，好像我们泡在那个音符里面，但是好像没有人生活钢琴，我的浴缸，那就干脆我的Steinway就好了。希望这台老琴还可以陪伴着我很久，我会继续好好的照顾它，好好的调整。